早安，现在是早上7:42，我们在一个超新的列车上面，超新好像高铁哦。介绍我的旅伴，你好，我们要去台东自由行3天2夜，可是最近天气又超好的，就是准备好要晒黑一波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台东见咯。到台东站了，那坐了3个半小时的自强号行车，来从这个城市，我们要坐商务舱和腾云座舱，回程再拍给大家看。走。第一站，我们先到台东火车站附近的趣陶慢旅用点餐。今天第一天，我们要去看一个原住民文化的遗址，它叫做卑南遗址，就在台东火车站的后面，很近。看完之后呢，我们就会去取我们的车，然后就会开车去海边。那今天的台东的气温是28度到31度，所以算是热的。但是因为我们有开车啦，所以还好。然后晚上会去铁花村，铁花村那边就可以听听音乐啊，喝一点小酒，然后再入住我们的饭店。明天呢，我们就要去鹿野看热气球。看完热气球之后呢，我们会继续去知本，中间会经过伯朗大道。虽然现在不是稻米的季节，不知道拍起来会怎么样，到时候再分享给大家。最后一点，我们会去台东大学图书馆以及台东森林公园。听起来是不是很棒？这一趟旅程很轻松呢？没错，这一趟旅程叫做新营跟林雅的发呆之旅，我们就是要来台东发呆的。第一站卑南遗址，这边5000多年前就有人居住喽。从这一堆遗址，居然可以推敲出这样子的建筑结构，也太厉害了吧！想象力很好。从刚刚遗址后面走出去呢，才是它真正的园区，占地超广。这里就是遗址公园啦，里面有很多小朋友在放电。更酷了欸，这是现在的人去推测刚刚那个遗址，然后自己造出来的欸，也太有趣了吧！这是他们的少年会所，在这边是他们12、13岁的男子要进入成年之前呢，就要来这边接受各种训练，包括了狩猎啊、工艺技术啊等等的，这样子也是象征他们迈入成年的一个指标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遗产。超大石头站，可以告诉我。展示厅，可是在消毒，我们就没有进去了，不然好像蛮多东西看的。然后这边看下去的风景超美的耶，可以看得到远方的海呀。我们现在在的这个景点是半月石柱，它是现在在整个卑南遗址之中唯一一个仍耸立于地面上的板岩石柱。然后因为它上面中间有一个孔，很像弦乐的形状，所以会有得到这个名字。但是它原本呢是一个洞，只是后来因为破损，所以才有现在的这个半月状名字。就是这景点人很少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因为很晒，还是大家都跑去网美景点了？可是我觉得这里是真正有历史文化价值的地方，真的很值得来。而且它在台东火车站后面而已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取我们的车了，然后就可以坐在车里面吹冷气了。然后我们第一站要先去吃冰淇淋，太热了。我们跑回来台东火车站取我们的行李，哎呦，太热了，先来这边吃冰。这个美浓冰品，我吃的是林雅吃的是洛神花，也是他们就是排名很前面的，我是排名第1的。柠檬跟百香果，这里实在是太热了，我的汗一直在滴，我觉得我会黑个5度吧。跟大家一起，然后我不想要再往前走了，因为它地上是斜斜的，虽然它那个摩擦力超级好，可是我很害怕，有一种
不安全感。你们就在这里就好啦，你们就看这里就好啦。想要来就自己下去，很多人跑出来说。可是它其实不能下水，因为它不是那个礁岩，是很危险的。这岩石呢都是那个珊瑚礁，所以地壳上升所导致的奇景。下一站就到加路兰海岸，这边真的非常宽广舒适，有海风吹来的时候真的非常舒服。那除了在下面草坪走走呢，也可以上瞭望台看看海，整个海景呢是非常漂亮的，只需要爬小小的阶梯就到咯。我们刚刚在半路上买了东河包子，听说很有名哦。然后去的时候只剩下那个肉包了，它有很多口味，但只剩下他们最有名的肉包。然后明雅要分享一下，包子好吃吗？皮很 Q， 就是不会像我的外面的皮烂烂的，然后或者是它就是很硬，它的肉馅也很好吃，我觉得味道还算不错。然后还是有那个肉比较小块的肉块，但它不是那个肉一团的，对，一团的，就不会吃让你感觉很腻的感觉。你下次可以试试看哦。那大家来这个天空之境的时候，可以顺便买。嗨，我们现在来到了都兰的天空之境，现在是退潮的时间，所以呢，可以从地面上映上那个蓝天。然后这时间就是要刚刚好，要退潮，然后又要是傍晚的时间，那个太阳不能太大，要不然就看不到这个倒影。现在真的是一个 perfect timing， 超美的。然后居然忘了带泳衣下来，我到这边可以玩水，超多人在那边冲浪这边的浪看起来很棒，觉得非常舒服，推荐大家来这个景点。明雅，你好美呀！这里是仙境吗？我们刚刚去完了天空之境，现在要回去台中市铁花圈吃晚餐，听听。晚餐吃这一间，这是餐厅自制的，用台东的树豆做成的豆泥打片面包，我觉得味道还蛮特别的哎。然后他们的意大利面有山猪肉意大利面，也是特色之一。这是海鲜炖饭，我觉得味道都很不输外面。我们是住在知本的 F Hotel， 这边就是温泉圣地啦，所以饭店呢其实也有提供温泉，早上就可以去泡泡水。这里的早餐呢还可以啦，选择多。我们刚刚在饭店吃完早餐了，然后现在要去池上。因为鹿野高台呢，它只有2个时段，一个是早上超早，凌晨5点开始，然后下一个呢是下午4点开始的，所以我们要去傍晚的那一场。那我们白天呢就会先上去池上，然后下午的时候再下去鹿野高台看热气球。这是海鲜，Google 评价4.9颗星，这是明雅找的，它超厉害的哎。而且我们早上10点多来没人，平常都是大排队耶。看一下有什么厉害？那摄影片太夸张了吧！点了3种鱼，现在真的是大后期啊！沙肠鱼，沙肠，鲈鱼花枝片 ，OK。花枝片，来先看吗？我们到池上啦，在抵达之前就可以看到非常多当地人在租借协力车，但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我推荐大家不要租。现在在车上面吹着冷气，看着这一片美景。当然，你要买这个生鱼片，大家猜多少钱？这么多东西哦，各种鱼，我只认识鲑鱼，然后干贝。这样全部只要225哎，超夸张的。这边就是这边附近的景点，看那个金城武术好好笑啊！因为金城武有来过这边帮长荣航空拍代言的影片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整个爆红。然后看我的后面啊，平常就是稻米收割的季节呢，它是一整片黄金的稻米海，超美的。
可是呢，现在我们来的时候，就是它已经被收割完毕，所以光秃秃的。收割后的田，看到我的哀伤在里面吗？可是没关系，这里还是很漂亮，我们去走走吧。后面的这一片全部都是稻田哎。这里耶，长荣航空就在这个地方帮金城武拍照，我帮明雅拍，我在录音。金城武就是在这个地方取景的，只是人家当时候有稻米，他骑脚踏车取景，然后这边还有他取景的样子，这也太有趣了吧！也很帅耶，这样。这边是大波池，是国家级湿地。它真的是个湿地耶，就不是个，这真的是一个艺术品哎！它整个你看神情，那个眼神都做得超好的，好厉害！大概到了下午2点吧，我们真的是又饿又累，真的是大晒太阳，超热，然后超累的，脱水了。赶快来找一间很漂亮的咖啡，喝一个咖啡，吃点东西。现在是我的午睡时间，我今天没有睡午觉，我真的是要死掉了。终于迎来了我今天的第一杯咖啡，拜拜。然后最厉害的是舒芙蕾，所以我们等一下点了一个桑葚舒芙蕾，网络评价超高，等一下来试试看。看这个舒芙蕾的卖相就知道它一定很好吃，赶快试一下。我觉得它舒芙蕾最特别的其实不是它的酱，是它里面的那一个米。就是它舒芙蕾是用米做的，它是米舒芙蕾，就跟我们一般吃到的面粉做的舒芙蕾不一样。超多 Google 评论叫它去台北开店的。真的很特别，而且它的甜度刚高，你不会觉得很甜很腻。大家都知道池上是盛产稻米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他们可以用米来做出这样子的料理，真的是非常用心，也很特别。现在是下午4点19分，从池上过去的路上还有8分钟就到了，没有塞车哎，希望大家上去也是这样。分享一下，我们今天是如此的幸运，因为我们跟那个人品很好的明雅出来，所以有幸运之神守护，我们居然就是在经过第一个最靠近鹿野高台停车场的时候呢，刚好有一台车出来，我们就直接进来哎。然后大家知道我们现在位置在哪里吗？我们就在最靠近主会场的那个位置。我们的车前面就是了，你看这边就是热气球会升起来的地方，然后那堆是人，这些都是人。看一下有没有？很多人。我们跟大家一起坐在高台上面这里了，坐在山坡上。然后因为今天是吹南风，所以等一下热气球会往我们这边吹过来耶。然后主持人讲，那有在你头上你就闪避一下就好了。他讲在这个点看会比较漂亮。我们的烤鸭卷饼，我还蛮喜欢，就是躺在草皮上等待热气球，好疗愈哦。给大家一个360度的环境吧。今天风有一点大，不确定能不能飞起来，但是至少球有立起来啦，还是很漂亮。看一下现在的人潮，大家都非常期待球可以升起来耶，希望可以飞。本来最后因为风太大，所以没有飞。那在场呢，就给我们去火的旁边体验一下这个活力十足啊！我真的觉得台湾人的素质非常好，就刚我们在那个大草坪上面啊，就是大家的都有保持一个很好的距离，然后你就坐在那边很舒服的，可以躺在那边等热气球升空，然后拍拍照这样子，整个环境会让你觉得啊，这边真的是很棒。晚
晚上就去了前一天没有去到的铁花村，有市集跟有驻唱歌手在唱歌，他们逛还蛮悠闲的。还是东吴啊？现在学校太夸张了，进来还有给这个来台东大学必做3件事。哦，很美。还有一本这样子的校刊吗？那就是等下停刚刚那边就好了。哎呀，他们还有一个地图游览的地图。学校太大了，是不是？好啦，这其实就是一个完美景点，来看看风景、拍拍照。我觉得这里真的好棒哦！这校区是2014年才盖好的，才在这边启用的。现在图书馆的外面，真的是想要回来念书哎！有谁想要回来？有谁想要念书来当我的同学？我们现在在台东森林公园里面的亭子喝着奶茶。你看这边的公园都没有人哎，而且超大超大的。但是我们没有走完啊，因为它外面真的是太晒了，所以我们就是来看看，然后喝个奶茶坐一坐这样子而已。我就喜欢这种很大自然啊，然后虽然很晒，可是蓝天白云还是很舒服的。台东拜拜，我要回去喽。耶，我在台园做餐。嗨，我现在在我最想要做的桃云座舱里面了。先介绍一下它位置的宽敞度，就是一般的位置，它是一排有4个，可是我们这一排就是3个位置，所以呢，它座位就是你可以看到是比较宽敞的。然后它还有这个弧度，这个头点是可以比较靠着比较舒服。我们来试看它弯下去可以到多少。大概是这样子的倾斜度吧。宽敞度是很够的。谢谢，我们的餐点来了。我们的餐点送来了，当当。我的是素食的便当，我的饮料卷呢是星巴克的拿铁，是荤的便当。然后米娅选的饮料是这个限量的，不是限量的啊，他们特别的气泡水玻璃瓶。这便当真的好吃，是好吃的便当。虽然是素食的，可是真是厉害，它的味道是还蛮够的。3天2夜的台东发呆之旅就结束啦，谢谢你们观看我的频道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订阅分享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